愛情致吃的這一首歌是我近期比較新的嘗試，因為它的音樂風格呢就有一點 Jazz 和有一點 Bossa Nova， 感情的一樣東西呢其實是充滿著不同的口味。當然剛開始的時候是會很甜蜜的感覺，但是當你重視一個人的時候，你可能就會為他擔憂啊，或者吵架的時候也都是有辣的味道的。所以我覺得雖然都希望愛情呢大多數都是甜蜜的，但我覺得呢一段深刻的愛情應該是充滿著甜蜜的。希望大家喜歡我這個新的嘗試，這首歌的歌名叫做《愛情是吃的》。